粉红地狱辛拉面是由高价值女神养成班的创办人品熙女神与畅销作家 Vito 大叔一起合开的 Podcast 节目，号称 Podcast 界版的康熙来了。如果您觉得我们的节目很不错，您的产品想要置入的话，欢迎所有干爹干妈们的支持，在下方连结与我们联络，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回复您哦。大家好，我是 Vito 大叔，我是品熙，欢迎收听今晚的粉红地狱辛辣面。今晚邀请来陪我们吃这碗辛辣面的来宾是谁呢？品熙，你有没有听过一个最近很夯的活动啊？什么活动？叫做森林疗愈。完全没有欸。啊！你这家伙就说你就是活在五光十色的都会女子啊！但是我一直很渴望，就是可以就是去那种日光浴啊，然后森林浴啊，享受芬多精。可是这个有人带吗？不都自己去？我告诉你，以前我听到森林疗愈，直觉会觉得说我们要走到山林里啊，对不对？比如说到那个很深山里面，台湾很多山嘛，可是后来你知道吗？我发现啊，在都会里面也可以做森林疗愈哦。像啊，我这个上个月才去台北的大安森林公园，你有没有听过？有，好不好？我都市人呢。我在大安森林公园里面做了一场森林疗愈。干嘛要脱光吗？没有，就是好好的啊，就是我们平常都在那边跑来跑去嘛，对不对？然后就觉得很烦啊，热得半死。我那天在那边，在大安森林公园的某个树下，完成了一场这个完整的声音疗愈。哇，我告诉你，那个感觉真的太棒了。哇，感觉好像全部都受到一个洗涤、一个干净的那种能量。就是我没有离开都市，但是我感受到这种森林神奇的大自然的力量。所以我今天特别邀请了这个带我这一场森林疗愈的这位讲师哦，森林疗愈师达安娜来到我们的节目里面来跟我们分享这一场难得的体验。欢迎！哇，他刚进来的时候就觉得有种就是森林小精灵来到我们现场的感觉。全身绿哦，我们而且能量很好。达安娜，欢迎 ！Hello， 大家好，我是达安娜。达安娜，跟我们介绍一下自己好不好？我现在是美国 AFT 认证的森林疗愈师，然后自己有一个个人平台叫做寻旅，然后主要是关注身心灵的内容这样子。我很好奇耶，就是所以在美国有这样的森林疗愈师的一份工作吗？还需要认证吗？他这个认证有需要做到哪些才能够就是得到这个认可？它其实是美国一个机构，然后它其实不是一份工作，它比较像是一个你上完他们的课，完整的培训之后，他会给你一个认证，就是 certificate 这样子。那我很好奇，就是当你在考这是需要考试的吗？还是需要就是有一个培训就好了？对，我们会先上半年的线上课程。对，然后像我的同学都是国外，都是住在国外，我那一期台湾就只有我一个人这样子。对，所以你英文很好是不是？堪用，因为的确是全部都是英文的课程。他讲森林啊，就讲一些好像很少会听到的那些单字，应该是有点困难。那我很好奇，就是你的本来的工作，当你在做森林疗愈师之前，你是做什么的？为什么你会对森林情有独钟？然后要带领大家身心灵，我可以理解，因为很多都是在做身心灵，但是你是锁定森林呢，是什么样的一个机缘，然后让你去考这个去培训？其实我接触身心灵大概是我20出头的，大概已经也要20年了这样。然后哇，对，年纪有点大。所以真的多接触芬多精会像你这样的皮肤吗？我皮肤还好吧，很好完全看不出来。谢谢。可以讲吗？可以，40岁，跟大叔差不多年纪。哇，骗人！没有了。你讲真的吗？我不知道大叔几岁。如果他已经要50了那没有不一样。
我第一次出去旅行碰到他的时候，我就觉得哇，来个正妹，就很想把他。你在旅行遇到他，是啊，你旅行也可以遇到那个阿嬷，也可以遇到森林疗愈师，你的范围 range 很广你的旅行都会遇到好多很特别的人。对啊，然后那我就觉得哇，这妹好正哦，然后他那天又穿得很清亮。到底是哪一场旅游啊？哎，反正我就没事，孤家寡人就到处玩啊。你也知道，就会碰到很多这个老天派来安排的使者啊。那我觉得戴安娜就是带着一种自然的能量，对，是个很特别的人。对啊，然后也没什么多想，就是认识朋友。可是没想到后来，他就给了我一个讯息，说他要来办一场在台北大安森林公园办一场森林疗愈。那我就想说，好朋友都开口了，我就去支持一下。天哪，一体验之下，这个惊为天人，你知道吗？好，那我想先听他讲，就是你20岁的时候大概接触到身心灵。哦，对，刚才还没讲完。对啊，你本来就是什么工作，然后为什么会接触身心灵？其实我20岁那时候是当空服员。哦，对，这真是太不公平了啦，这世界。好，然后可是我实际上去做了之后，我就发现我好像不是很适合这份工作，这样。对，因为空服员它需要比较大的弹性，因为如果你的班表变了，你整个生活都会跟着改变。对，没错。然后我就觉得，我自己好像需要有一定的秩序，我会比较安全感，这样。所以就在这样子的一些内心冲突当中，然后我就离开了空服员这个人人称羡的工作。做了多久啊？对，其实我做很短，我那时候大概才做半年吧。就是因为像刚刚品熙说人人称羡，所以那时候我就对我自己的价值产生怀疑，就会觉得说，为什么人家可以做我都不能做？所以那时候其实情绪有陷入低潮，然后也有去看医生啊。就是那时候我就开始接触身心灵，看了一些书这样子。然后后来去念了研究所，念了艺术相关的研究所，然后就进入画廊去工作，然后做行销公关，后来又转战饭店业这样。最后我还是听从了内心的召唤，就是自己做了一个网站，然后写身心灵相关的东西。那为什么会最后好像会选择一个森林？因为我觉得大自然它是不会评价任何人的，就是在自然界的所有的生物都是独一无二的。像我们在森林里面，你可以看到每一棵树都长得不一样，可是他们不会彼此攻击啊，也不会彼此比较。你长比较高，你长比较茂密，我好自卑，我秃头。对，类似这样。所以它的包容性跟那个宽广的程度，我觉得是没有一个东西可以比拟的。而且我每次走到在自然的环境里，我都会觉得特别的安心这样。后来就偶然之间得知 AFT 有开这个课程，我就决定要报名，就这样走上了森林疗愈师的道路。到目前已经多久的时间啊？我大概是去年开始带领森林疗愈。那当时你在报考这个的时候，你自己有没有在思考台湾的市场？因为对啊，就是台湾可能虽然身心灵开始已经盛行了，但是森林这一个领域是比较少人接触到。对啊，你有想过吗？然后才决定做，还是你就是没有？我就是从心所愿。我真的没有想过以后要做森林疗愈师，因为其实美国这套系统在台湾学的人非常少，可能它有一点点门槛啦，所以就是真的学的人很少。英文要很好。就是很多人会害怕，对，因为你要上课啊、交作业、要讨论啊什么的，要学半年你需要认得每一个植物，这是松树，这是什么柏树之类吗？其实那个是在我们的训练体系当中，这个是额外的，因为我们主要就是要让大家放开你的头脑。可是如果你一直去不断的记忆说，这是什么树，这是什么树，其实你还是会进入那个知识性的一个过程。你没有办法享受当下。我来补充一下，品熙人家是森林疗愈师，不是森林导览员。导览员才要去记这个树叫什么名字，好不好？然后这边有一只虫，我们要来。OK， 好，然后呢？后来你去学了之后，然后后来就是你是马上就投入吗？还是也是在摸索了一段时间？因为其实我们上完线上课程，我们还要去一个实体的，叫做 Emergent 的，就是你去国外，因为他们会在世界各地开这个 Emergent 的课程，就是你可能要去4到5天，然后做一个真正的沉浸式的一个训练这样子，然后这2个课部分都完成之后，你才能拿到这个认证。然后我开始带领那时候也是，当然是先
问朋友有没有兴趣，因为先想要推广嘛，还不会想说要靠这个为生什么的这样，然后慢慢的就觉得蛮有趣的，大家的反馈也蛮好的，才开始真正的比如说很佛系的经营，1个月带1次，类似这样。那因为上一次我就是在大安森林公园里面迷路，对，没有赶上。我很好奇，在这里面你们的流程是什么？为什么可以让 Vito 他去一趟之后，哇，本来就是那个印堂发黑，然后回来之后呢，哇塞，容光焕发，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流程可以改造一个男人？我觉得这就是大自然的神奇的地方，因为其实在我们训练的过程当中，其实像森林疗愈师，我们自己其实我们只是打开这一扇门，让大家可以走到森林里面去，我们并不是疗愈大家的人这样，所以我们只是一个引导的角色。那所谓的流程呢，就是第一步最重要就是让大家慢下来，因为其实大家从比如说一个活动的开始，大家从每个地方来，其实都是有时候在赶路啊，对，很紧张啊，找不到路，迷路啊，对不对？根本就无法参加了啊！对对对，比如说又塞车啊什么，其实大家都是一种很比较急躁的过来，所以到现场我们就是让大家整个都放松下来，先慢下来。这也是森林疗愈最重要的一部分，这样，因为现在人的步调都太快了，然后我们很没有机会可以慢下来，所以只要其实你慢下来一段时间之后，很多事情都会改变，包括你自己的状态。所以第一步就是慢下来，然后第二步我们会有一些引导语，就是让你打开你的五感、你的五官这样子。你可以现场示范几句引导语，大概会怎么样的感受吗？好，示范一下。比如说，因为我们通常我们人都是感受一个东西都是直接用五感去感受一起的嘛，那在森林疗愈的过程中我们会把它分开，逐一的去感受。那我现在就示范听觉，Vito 上次其实有听过，对，比如说我们现在把注意力集中在听觉上面，你可以听到最大声的声音是什么呢？你可以听到距离你最远的声音又是什么呢？最细微的声音是什么呢？类似这样，这是其中一个环节。我觉得当他讲的时候，就忽然你会觉得一切的尘嚣都瞬间安静了下来，就只剩下我们的空间而已。我那一次自己亲身的感受，我是觉得很神奇啦，因为就像戴安娜说的，我每天就是在都市里冲来冲去的嘛，对不对？那天到现场啊，其实是心里是浮躁的，可是当他开始这样逐步引导我们的时候啊，刚刚如同他刚刚说的，他引导我们去观察身边的声音的时候，我还真的听不出什么声音，但是他会请大家轮流分享。这时候我就发现我隔壁的说啊，我有听到在某个方位有个小孩的笑声，我有听在某个方位有那个风吹过那个树的摇曳的发出的那种声音。那还有人说我在好远好远的地方有听到有乐器演奏的声音。我的天哪，我没有半样听得到。你内心也想说死灵品系现在怎么还没到？然后因为我那时候我的心里面都在焦急的，我想说品系到哪里了，品系到哪里了。对，所以在那个过程里面，我就突然觉察到一件事情，就是天哪，我没有活在当下。你知道吗？然后就这样一步一步一步的引导，没有多久之后，我整个人都沉浸在那个当下。真的，他非常沉浸，都完全不回我讯息了。对，在那过程之后，我就决定把手机丢到旁边，我就想说他妈的去死啊！你找不到就算了。真的，我想说，我看起来很投入，我不回我讯息。对，我觉得那是一个很神奇的体验哦。那我得说，还好我今年年初有去过那个内关。因为如果没有那个内关，我要一下进到这边，我觉得对我来讲会是有点难度的。因为你就是一直不是看电脑，就是看手机啊，大量的讯息一直到你脑袋里的人。对，那在那个过程中，我就因为内关也过了半年了嘛，我就突然想到，对啊，这感觉就是活在当下，专注啊，我就决定把手机往旁边一丢。然后我心里面就想说，老天啊，保佑品系可以找到吧。然后到结束之后我都还没到。对，那我很就是带大家这个五感之后，然后接下来会进入到什么流程？
接下来就是我们会有一些邀请，所谓的邀请就是有一点像是小活动，然后也是会由我这边发出邀请，然后大家用自己舒服的方式去跟自然做互动，这样子。比如说怎么样？像 Vito 那时候是怎么做互动？打滚吗？好啊，我来分享我的哦。我那天做了一个这辈子第一次做的事情，就是赤着脚踩在那个草地跟泥土上走路。哇，我好惊讶哦！你这辈子第一次，我这辈子第一次，因为我是个都市长大的小孩子嘛，对，那从小就我不知道，我心里面就有一个信念，就是地上脏脏的。另外一个就是地上会有很多的，比如说什么玻璃呀、那种就是会弄伤你的东西。所以我从小到大，我告诉你，我从来都不敢不穿鞋子走路。然后尤其是每次看到人家就是那小朋友赤脚跑步，有没有？我就觉得哇，好神奇哦。可是那一天呢，就在这个大安森林公园里面，我们坐在的是那个。不是，当然森林公园里面也有那种走路的柏油路，可是旁边都是有种树的那个泥土，有没有？还有那个草皮。那天啊，我一开始我也不知道我要做什么，然后邀请我们大家去跟大自然互动，我就看到身边的这些同伴们，他们就开始有人就开始走来走去的，然后靠都没有人有穿鞋子，然后我那时候惊了一下，你知道吗？后来我就想说，算了，我这辈子第一次，我试试看吧。我还发抖着把那个自己的袜子脱掉。你是怕你的味道散漫污染整个森林吧？没有，我是真的很害怕，然后我就把它脱掉，然后我还记得我踏出第一步的时候，我好抖哦，然后踩下去的时候，我就发现那个地上怎么湿黏黏的，你知道吗？然后我那时候第一次察觉到，原来那个土壤是湿润的，土壤是湿润的，然后那个树叶啊是会有不同的触感的，因为地上很多那个像我不会讲它小草还是小叶，就是你会发现有的是干干的，有的是湿湿的，有的是硬硬的，有的是软软的。哦，我的天哪，我就剉得半死对啊，对我来说那是我第一次的体验。就是跟森林发生关系嘛，不一样的关系。对，然后还有呢，接下来还有什么流程？我们通常会看时间，然后会有比如说2到3个邀请，因为其实在美国这套系统当中，它的分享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就是每一个邀请的后面我们就会有分享时间。那为什么说分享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因为我们要练习倾听，因为我们现在大家都一直讲话，希望别人可以听我们，可是我们很少认真的听别人讲话，所以我们在森林疗愈的过程中就会有一个麦克风，有可能是一个很可爱的树枝等等这样。那当分享环节就是麦克风在某一个学员身上的时候，就只有他可以说话，然后其他学员就是练习倾听这样。一个形式上的啦，不是真的麦克风。对，我觉得很棒啊，因为反正这就是一个小团体吧，也不会说50-60人之类的嘛， 对不对？不会，对啊，所以就是应该本来就大家听得到的声音，可是我就是让那个麦克风是一个森林的某一个算是元素，然后把它拿。你刚刚是不是想说看林品熙要讲什么？然后那时候在体验到一半的时候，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你。虽然那时候你还没到，我一方面还是我就好希望你赶快来，因为我就一个直觉，第一个就是你一定很爱这个内容，对，没错。第二个就是我想到了女神班的这些朋友们，女生，我觉得大家一定爱死了。我跟你说，他讲的完全没错，因为我刚听到你第一次生平就是没有穿鞋子踩在草地上。我之前就是在去年的时候，我办了一个2天1夜的在苗栗的露营区，对，然后那时候呢，我就找手碟的老师，然后在晚上的时候，然后在那边弹手碟，然后我就是要我那时候想象的画面，就大家把鞋子脱掉，然后呢在那边踩着草地，然后闭着眼睛，随便你要跳什么舞都可以。对，然后那一天下雨，但是我仍然就是有微雨，然后地面其实是湿的，但是我仍然要求大家就做这件事情。后来大家的反馈非常的好，就他们觉得说哇，我好自由自在，我挣开了很多的束缚，然后我是真的是可以很享受跟大自然连接的这一种感觉。对，所以说哇，森林疗愈师那时候他跟我讲的时候，觉得哇超棒的。而且你那天又下雨哦，所以我觉得那能量应该更强哦。
就是我觉得他们本来就一开始也是会害怕，就觉得下雨，品心你疯了吗？还要我们这样脱鞋子什么的。好期待哦！一堆女生的脱鞋子呢，看到她的内衣内裤，哇塞！下次要叫我去，这种更想要是不是？对，所以那时候就觉得哇塞，好棒哦！只是我就想说，因为像我是可以完全懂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的人，对，那你通常像比较没有在接触身心灵或者是森林疗愈他比较不懂的人，你通常是怎么样去推广或让他们觉得啊，我好想试试看？其实我觉得我现在还没有找到一种很有效的推广方式，就是比较佛系的在经营这样。因为森林疗愈的确对台湾人来说是比较新的一个名词。那因为就像刚刚 Vito 说的，因为台湾现在有自己的一个认证方式有了，对，林业署嘛，林业署还是一个，可是我觉得不太一样，出发点不太一样啦。对，林业署是为了推广，我觉得也是有点鼓励大家走入山林呐。对对对，跟那种真的身心灵的那一种去享受体验，其实是还是有一点落差。林业署才不会叫你好好的把鞋子脱掉，在那边跟草地接触，他只会说往前走，往前走，他跟你收门票啊，然后沿路贩卖饼干和水这样子，雨衣。所以因为他们有这个认证，然后也有第一批的台湾的森林疗愈师，所以这个词才在最近比较多人知道这样。对，那你自己会想要考台湾的森林疗愈师吗？我现在还没有很认真的想过，我是有上去看了一下他们的内容大纲，然后有一些上过的朋友跟我分享大概上课的模式这样，可能暂时目前还不会。我觉得他其实是真的是，我觉得比较像是交给老天，就有缘人就会来到我的这一个环境里面。对对对，对，我觉得这个也算是很好的，就是它就顺流嘛，比较不是有太多的商业手法或强，因为像刚刚他就说我邀请你。对不对？对，像我的课程，我说我要求你，完全不一样的能量。还是我也要来，我要求你。对，它都是那种很柔柔的、顺顺的。可是我觉得反而这种以柔克刚，这种能量反而更大。然后戴安娜在刚开始在推广这件事情，那我觉得我们也是因为顺流啦，才认识了彼此，然后也有机会体验了。所以今天这期特别邀请你来分享哦。那戴安娜最近有在做一件事，叫做森林疗愈的101种可能的企划嘛，对不对？现在大家在讲数字，是不是？分手的99个理由，然后森林疗愈的101种可能，那我要来一个什么100种？对啊，你是爱的99招哦，好会哦，好。所以我想邀请戴安娜跟大家说明一下，你是怎样希望各领域有兴趣的朋友们一起加入这个企划呢？你的想象是怎么样的？因为一开始是我自己带领森林疗愈嘛，后来我就跟了一个瑜伽老师合作，就我们办了2天1夜的活动，然后后来也有跟水晶波老师合作，我就觉得其实这样蛮有趣的，而且很丰富。然后我也很喜欢带2天1夜的活动，就像刚刚品熙说的，因为你在那个场域你可以沉浸比较久，而且时间拉长，大家其实更放松，对，有很多可能性会发生这样。所以我就突然想到，那其实身心灵或者是身心灵之外也有很多单位，或许我们可以一起合作，让森林疗愈更多人知道，或许是办展览啊等等的，就是有很多可能性这样，所以才有这个企划。可是也是很佛系的在进行当中。那我可以给你一个很棒的建议，就是亲子的森林疗愈。好，因为你知道吗？赚小孩的钱就连爸妈钱一起赚，好伤人哦！真的啊，就是真的是。我觉得小孩子就是从小就要去培养，像我们是长大了，然后要有一个机会，或者是觉得哇，我好像真的已经变麻木了，然后才可能要遇到一些冲击啊，或什么好了，我受够一切了，我要挣脱世俗，我才有机会去跟森林做连接。可是我觉得这件事情，它本来就应该是我们人类本来就跟大自然共处，它应该是从小就应该要开始去接触、去产生连接的一个方式。所以我觉得亲子的它是一个可以做的路。对，其实亲子这个我们在上课的时候，我们其实有跟老师讨论过这样，因为孩子就是小孩，他们本身是很有那个接收天线，对，他们是很敏感的，所以其实他们有时候在接触自然的过程当中，他们不太需要引导，对，他们知道他们应该怎么做，你知道吗？他们很厉害，对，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就是我们现在目前还是 focus 在大人的，因为大人比较多框架。
我们比较常常被束缚。我来帮你办一场，因为我小孩就4岁5岁，我们都有家长群，对，然后就是每次家长都会开始揪啊什么的，对对对，就可以你可以尝试一场，有4岁跟5岁，看起来年轻，对，所以就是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好，因为像我就是想让我的小孩就是多接触大自然，然后因为像我自己，我小时候可能都在读书，然后很少玩，所以变成是怎么样，我连玩都不会，我到长大我根本不懂得怎么去玩，对，所以我觉得这应该是，你知道我今天看到一句话，他说大人的快乐需要学习，但小孩的快乐不用，对，但是他们本能。像品熙的老公啊，就很喜欢露营嘛，对不对？那露营就会在大自然露营了。我觉得这时候，然后我都躲在特斯拉里面。对，然后这时候如果你看，就已经到这个地步了，我都已经在大自然了，我无法享受然后我就在特斯拉里面听歌、看电影。这时候如果结合戴安娜这个森林疗愈，我觉得可以替这个户外的这个回忆留下更好的一个对啊，所以呢，如果你听到这期节目，就代表你有缘哦，真的，也欢迎你哦，能够透过本期节目的这个介绍里面呢，来联系戴安娜，来共同参与这个森林疗愈的101种可能企划。相信啊，透过这种联名合作的方式，可以让更多的人，也包含你自己，亲自的体验森林疗愈的美好。再次谢谢戴安娜，谢谢。下一集呢，我们将继续邀请到戴安娜来介绍更多关于她的创业，也就是巡旅的这个故事哦。我是鼻头大叔，我是品熙女神，粉红地狱辛拉面，我们下期见，拜拜。